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实操聚焦。刚刚跟大家分享的一期节目之后不久，这个大概是在半个小时之前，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0月3号，中午大概12:40吧。那我们现在跟大家要分享的是大概在12点到12:10左右，川普的主治医师在这个医院外面召开的记者会，跟美国所有记者来公布川普的医疗状况跟时间状况。那这个消息就等于是他比较正统专业的消息。在西方媒体当中，在美国媒体当中，我个人发现了一些问题，里面渗透了一些难以言表的做人不好的地方啊，做人不好的地方。我能够知道的，我就看时间了。我能够知道的，奥巴马政府当时的白宫的工作人员，后来曾经是希拉里的新闻发言人，他曾经直接描述说，他很希望川普死掉。那他的推文自己已经关闭了。而在一些大的媒体 CNN 的报道相当不咋地，他报道手法不那个 CNN、ABC、BBC 都有类似的。川普去医院，在报道当中其实他是完全处于一种谨慎的状况。那结果在他们有些比如说像 CNN 的报道就说，根据我们的消息来源呼吸有些状况，这个有些状况，那个有些状况，他列举了很多。那包括我们刚才看到跟大家分享，那是 ABC 的报道当中就提到美国广播公司的川普对美国广播公司他们关系很不好，还讲呼吸这个那说了一大通。皮尔斯摩根是英国很著名的一位，现在是一个电视主持人。皮尔斯摩根曾经在这个 CNN 工作过，后来跟 CNN 打起来，他们分家了。他当时1个小时的，他们当时的一年的薪金大概1750万。我说大概4、5年前，皮尔斯摩根刚才在推特上说，我拿到的消息跟团队的这个治疗团队消息不一样，川普现在非常危险，非常难。几乎所有白左的不喜欢川普的，在我眼睛里就说，希望他出事儿。你怎么报他，你怎么看，都是希望他出事儿，对吧？那这个东西这是美国社会分化的一个概念。我个人想去积累资料，跟大家分享相关内容，没时间，也没时间，没那精力。今天我们已经做仨了，我昨天做了7个是8个，我尽可能跟大家，我分析那个媒体在报道当中的意思，就是说让大家能够看明白今天的精英者，精英的概念就是他没有神性的概念。一个人的人性没有神性的时候，你即使看到他的爱，他对等的是极端邪恶的恨，这是相生相克的。人有着神性的概念的时候，他会遏制住神性的一面，遏制住内心中感情当中的恨，那份恨变成了恶，这是我想跟大家讲。所以是人性，你可以讲是人性的大曝光，你也可以讲那是兽性的大曝光。我觉得从哪个角度都可以说，但是就我个人来讲，我个人觉得就是说，这是一个回归的过程。不能够回归到人的神性的人，会有很大麻烦的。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川普的主治医师在30分钟之前刚刚做的一份内容。川普非常壮，非常好啊，做得很好，他呼吸没有任何困难。那这是整个他的消息状况。
为了跟大家方便呢，我想办法给它弄成了中文，但是这个中文不太准确啊。第一不太准确，第二我们要以人家英文为准。我给大家中文只是给大家一个参考。川普做得很好，没有呼吸困难，这是他基本的概念。他被转移到国家军事医疗中心，那他的团队说做得很好，呼吸没有困难。他的医生叫做肖恩康利，与他的整个医疗团队刚才简单回答了川普的状况。他对川普就是身体状况取得进展呢，他很满意啊，他很满意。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故事了。我只能说是很有趣的故事了，这样大家可能看得更清楚一点。很满意，对，他的心脏、肾脏跟肝功能都很正常，没有呼吸，没有用氧气，也没有用呼吸跟行走没有任何困难。心脏、肝脏跟肾脏，这是五脏六腑当中最主要的。一般人们一般的，对于老人来讲，心脏如果出现状况，带动着肾脏出现状况，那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所以我以为为什么医生介绍这些呢？是他有专业的思考，专业角度思考。很多人当最后出现状况的时候，都是肾衰竭，所以他没有这里面表明没有任何状况。那呼吸没有用氧气，呼吸一切正常，来表明他现在的状况呢，因为中共病毒攻击的就是人的肺炎，所以他根本就没有，他的精神状况异常的好，并且他说，我觉得我今天可以离开这里了。我相信这个说法呢，这是川普自己的说法，但医生说，24小时没有发烧了，口腔咳嗽也没有咳嗽，已经解决了，疲劳状况也没有了，但医生并没有给出他决定最终离开医疗中心的时间。我们刚才那期节目已经讲过了，就是说可能周末整个医疗团队会考察他是否可以离开医院，这是一个相当积极的概念。我相信他离开医院的时间就是打击中共的时间，还跟中共一定绝对没完的，这是绝对没完的。24小时没有发烧，所以证明刚才 ABC 的说法是错误的。下面内容呢，这就基本就完了。下面内容他讲说，星期五上午他宣布出现状况，那白宫跟竞选官员都出现状况，他的竞选团队的经理这个比尔已经呈现阳性。刚才前新泽西州的州长克里斯蒂，是他在第二次，是他星期二在进行辩论时的预备成员，他检测阳性，是刚刚发现的这是那个人呢，是川普的好朋友是川普的好朋友。川普目前的状况是比较温和，星期五晚上被送过去，是采取了预防措施，所以这是在正常报道当中我们看到的故事那川普本身接受了抗体鸡尾酒疗法，这个鸡尾酒疗法在4、5月份的时候，其实当时就已经提到，而且认为很管用，包括维生素 D， 叫什么法莫替丁，阿司匹林发烧的。那他正在进行治疗的是雷德西韦。雷德西韦认为这个是曾经争论过很多的，但他在4、5月份的时候，他曾经连续服用过，那应该讲是非常非常好的了。我认为我们进展的很顺利。这是整篇报道就这些谢谢大家。我们进展的很顺利，这个已经跟大家报道过了。
所以这就是我跟大家更新的了，这是我们看到真正最新的状况。感谢朋友们的支持。